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静伦。那在维尔这部音乐剧里面，我饰演的角色呢叫做小智。那这次也很开心，因为第一次呢要写歌给音乐剧，然后自己唱自己的歌，非常的兴奋。那希望呢这首歌朗朗上口，记忆点非常高，而且最希望呢就是大家唱到这首歌的时候，就会想起维尔，就会想起小智这个人。 维尔将在9月22日到10月2日Drama Center Theater上演哦，购票在 www.sistic.com.sg， 马上购票吧！我在黑暗中手舞足蹈，重复了同样的调调。